第三，学习艺术者应如何以此标准调整创作的心态与方向，必须要接受传统伦理道德的教育。啊，如果你有伦理道德教育，你的艺术创新就不一样。那我们有个朋友江一子，啊，居士也是个学佛的，他是李老师的学生，他是个画家，啊，你看他的画，那就不一样了，啊，他的画里头有伦理道德，啊，我是前年请他画了一张地狱变相图，啊，他用了一年的时间画成功了。你们也都看到了，啊，我们这边有光碟，啊，光碟比画还方便，啊，你带回家去，全家人可以看这个，就不要看电视了嘛。啊，现在人呢，立了电视不能过日子嘛，那就死路一条嘛，这就是毒药啊，不服毒啊，哎，就毒瘾上瘾了。啊，不服毒就不能生活了。啊，所以我们为了这个，啊，才用了一年的时间，拍这个《了凡四训》的电视剧。啊，现在是四月，已经完成了。啊，我这一次到这个，大概可以能看到，啊，他们把送来，那将来我们大量的做这个光碟。23集电视剧，啊，希望你们每个人在家里呢，每天就看这个，一遍一遍的看，看完了重新从头再看，啊，如果能够看上一年，你们全家人都改变了，啊，不要看其他的东西，啊，看上一年的话，你全家变了。啊，那么也往后啊，进度会快一点。这一套拍完之后，我们就拍《太上感应篇》，啊，感应篇汇编30集，啊，这个第三个就是安史全书，啊，安史全书也是30集，啊，那么还有于今义玉造神机。啊，我不知道是多少集，那个比较短一点，啊，这是我们第一批正在做的这个，啊，头一集的时候比较困难一点，因为它是服装道具啊都要新做，啊，以后的那这些服装有很多都可以用的，啊，在一些费用方面都会节省一些，啊，这我听说演艺人员演这个个个都改变了。啊，他们是第一个得度，啊，第一个得度，个个都改变了。啊，我们用这个方法嘛，没有法子。现在印书，大家对书没兴趣，只有看电视才有兴趣啊。再想办法把这个书籍变成电视。